今天来到承德麦当劳，今天要参加就是 Stan 他们的约骑，就是 PS 约骑。然后今天的路线呢，预计是从先从阳金上到淡金回来，预计要80几公里。然后我今天带我最速摄影师一起，今天他骑车出体验，他第一次上卡上路，希望大家不要摔车。想你，还有超多人。然后接花中到小油坑，小油坑之后会下滑到金山，这边是休息点。我第一次参加 PS 约骑，超级多人。我们目前要往行路方向前进，先到阳明山花中小油坑，这是第一个目标点。现在已经骑到天母了，熟悉的地方，好久没来。现在在行义路，我上次来这里是来泡温泉，第一次来这边骑车，有点陡啊，他们全部前面已经射不见了。好累！我好久以前跟阿甘骑过来这边一次，但我们刚骑上来就下雨了，所以好像骑到警察局就停了，没有完成。以为第一次骑那么陡还在后面。我跟一下他们，我刚上坡都踩到240瓦，有点喘。可是我记得这一段离警察局没有太远，希望可以至少跟到那边，因为接下来就下滑。感觉怎么样？目前阶段小油坑，有点超酸，屁股很酸。前面的女生是我的动力。我刚也是，目标。不要被追到，直接搞不准。可恶，太强了。终于到了第一个停顿点，消防局。他们好快。阳明山公园人行道，我们现在要前往花中。哦，以为抽车，强度太高了。刚跟他们这样上来，真的是有快，军瓦钻。我第一次来阳明山是骑车上来，但我好像也很久没有上来这边，就是人家看花的地方。我印象中，我上次来看这个花。好像已经是很小的时候，跟我家人一起来。今天周末，礼拜六，还蛮多人的，也很多车友。好，花中见。
们就是路过花庄而已嘛。对啊。好远的上坡，谢谢摄影师偷车，好喘。第一次来骑，感觉怎么样？很折返，好累啊！今天直接从阳那个行义路直接尬到阳明山，都是上坡，好陡。学长就是轻松，终于到坡顶了！天哪，爆炸，真的是累爆啊！来看一下，最富学长轻松后追，前面更陡，看到那个坡了吗？好可怕，好陡哦！没骑过小油坑，第一次体会到。先认真踩一下，起出丛林好美哦，好像快到小油坑了，公里多。是活火山的阳明山。到了，美丽的小油坑。他们在前面休息，我们去找了。是啊。怎么样？现在已经骑了20公里，加出发到现在大概20，感觉怎么样？真的很酸，跟跑步完全不一样。屁股超酸。他5000、10000都快，我可能要3-5分钟。我刚刚上坡可以赢他。可是我觉得再骑一阵子，他应该就会把我电爆了。而且他刚完成了他的第一次上卡摔车，而且还我有脱掉，还是摔另外一边。你现在有两个选择，给他第一个选择就是跟他们继续骑，然后骑完的总里程现在才20，大概还有60公里。第二个选择，我们从那边下滑，直接接哪里啊？反正就是可以直接回到至善路我们家。我决定是第一次不要那么吵，他们会对脚踏车有恐惧，还是先折返。好吧。还想折返？我现在有点怕哎。啊！好了。不是，我们没有。小坑跟他们解散了。拜拜拜拜拜拜，教练，我们先走了哦，拜啊，回家团团长强尼 ，Go Go。
我们已经跟他们分开了，现在已经回到文化大学，待会继续下滑，超脏的啦！你看我的360，整台白掉，这里也是，天哪！回去要洗车了，回去吃早餐。我们刚从这边是哪里？直接下滑，然后想出来这边是那个强尼带我来吃的早餐店，可是他今天不能来，然后今天带以为来吃看，这蛮好吃的，就是在那个天母，然后就是一个咖啡店早餐、中午餐，我觉得很好吃，来跟大家介绍。今天吃野菇蝴蝶冷面，还有燕麦蝴蝶面，还有 cheese， 然后配一杯爽身的，这是那个，这是那个柠檬气泡，七夕里面是点香，它就是通灵气泡咖啡，好喝。这样吃完，这样骑完车吃这个喝这个超爽，而且还巧遇，还遇真。还有莫菲在车队的车手，是没打的。直接买回家来的，再来试试看。好吃。巧遇，正义，莫菲克车队。欸，他们跟我即将美丽的，等下去偷看他们车一下。竟然有幸可以跟职业队选手一起骑车。早餐店巧遇，太巧了，太巧太巧了，就有机会下次可以跟你约骑一下。对啊，还要要等我就是了，怕你等太久。不会，因为一起和平的。好啊，以上就是今天参加 BNS 约骑，然后竟然骑完之后巧遇，也是一样美利达车队的选手，真的太巧了。OK， 我是你教练队，我们下一集面见，拜拜。我们已经骑了20公里，现在已经到小油坑。请问最初摄影师，你决定要选这边还是选这边呢？回家。因为选这边还有60公里才会回家。